很多人来到这边求的是财源广进、事业顺利，不过有更多的人来到这里，其实他求的就不过是平安跟身体健康。毕竟身体健康才是人生最大的财富。 Brita 五十多年来一直专精在以永续环保的方式改变人们饮水的方式，因为我们相信只有把水变成好水，让人变得更健康，健康才是人生最大的财富。我一直都觉得信仰不离生活，普德宫会来做文创哦，就是要让信仰走进生活。这一次合作案，我们的主角是我们的黑虎大将军哦。信仰里的黑虎大将军，他形象是非常威猛，然后又能够招财，还会保佑小孩子平安健康的长大，算是非常讨喜。那所以这一次我们用黑虎将军的意象哦，希望说透过这么一杯杯哦，融入信仰的好水哦，那让大家喝下这好水的同时，也感受到来自财神祖庙、来自五财宫黑虎将军的这个祝福跟庇佑。今年是我们第四个年度以好水生财这个主题，在新年的时间给所有台湾人民一份祝福。谢谢五德宫的文创团队为我们创作了2021的年度主题好水生财福星高照。这个年度的设计通过了三个圣杯，也获得了黑虎将军的认可，让虎爷头顶上的绿星象征着福星高照，让好水为健康加持，用聚宝为健康生财。